从没见过这么牛逼的男人。横渡大西洋的时候遇到了台风，没想到竟流落到荒岛。夜晚的时候，台风竟然登岛。当杰克再次睁开眼时，风暴已经过去，他几乎不敢相信自己还活着。更幸运的是，他的背包和伙伴巴迪都在身旁。现在最要紧的是，在天黑前找到一个绝对安全的地方藏身。这个岛看起来很大，山上很有可能存在未知的野生动物。眼前这片区域，三面有山势环绕，形成了一个天然的屏障，而且这里还面朝大海，随时能看到过往的船只。不过在建造庇护所之前，他必须要弄清楚背包里还剩下哪些装备，这将决定他能否等到救援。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只能带3件装备求生，请把你要带的3件套大胆地晒出来，装备厉害的我会在你评论后面点赞。幸运的是，他在海水里发现了一根长长的木方，这很可能是某艘船上被冲散的结构件。杰克将它横撑在石壁的凹陷处，木方刚好可以卡进岩石的缝隙，形成了一个天然的屋顶支架。被冲上来的麻绳虽然在海水里泡着，但这是建造基地最好的固定材料。当杰克用匕首割断麻绳准备回去的时候，他发现了2个被海水冲上来的塑料瓶，把里面的淡水喝光后，他继续给庇护所搭建屋顶。在清理地上石头的时候，他猜测这个小岛距离航道不会太远，只是受风暴影响，台风经过的地方都在下雨，所以短时间内不会有船经过这里。但是只要他的庇护所能遮风挡雨，台风过去之后，这里一定就会有船，并且从冲过来的垃圾可以分析出来，这个荒岛的附近一定会有路。面对汹涌的海浪，杰克还是准备下海去试试运气。虽然他的背包里面有2个罐头，但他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有船经过，不到最后一步，罐头尽量不吃。杰克现在非常希望有鱼能直接撞在他的身上，因为他没有鱼叉，所以捕鱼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不过最后他还是在海里找到了一些贝类拿了上去。把战利品给巴迪展示之后，外面虽然晴朗，但是远处能隐约听到雷声。而杰克不知道的是，今夜将会有一场巨大的风暴降临这座海岛。当雨滴落下来的时候，杰克知道他需要加快速度了。他要在夜晚来临之前把篝火点燃。他找来了引燃物。正当他利用匕首在钻出木屑的时候，豆大的雨水掉了下来，这给杰克点火增加了一些难度。但是雨水的到来也让他的身体得到了淡水的补充。接下来他拿出了打火石，对准精心准备的干松木屑。当1000度的火星碰撞到干松木屑的时候，产生了烟雾。他小心翼翼地用稳定的气流轻轻吹拂着生命的火种，烟雾由淡转浓，最终篝火成功被点燃了。他把刚才找到的贝类用匕首撬开外壳，直接放在了火上烤制。里面的肉刚开始被烤出来了一些汁水，这些汁水非常鲜甜。当这些汁水再次被烤进肉里的时候，这些美味的海鲜就已经熟了。食物虽然不多，但足以补充身体的能量。杰克认为只要能顺利的度过今夜，台风就彻底过去了，他也就可以去海岛后面的森林里设置一些陷阱，捕获更多的猎物。当他们吃完之后，天就已经快黑了。此刻海岛的景色非常漂亮，如果不是被困，这个海岛确实很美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雷声夹杂着大雨瞬间降临，而杰克却在雨中大吼着释放自己的情绪。此刻庇护所外面虽然雷雨交加，但杰克的庇护所却成了一个宁静的港湾，保护着他。万吨的巨石抵御着狂风，头顶的天幕更将雨水彻底隔绝。在无边的疲惫中，他最大的欣慰就是能躲在这个安全的角落里。带着对明天的期盼，杰克沉沉睡去了。愿明天的海平面会给他带来回家的希望。